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博乐头条。2024年4月3日，热点新闻。移民局否认将对马卡蒂市所有大楼的中国人进行突袭检查。近期，关于菲律宾移民局 BI 将突袭检查马卡蒂市 Makati 所有大楼，并涉及外国公民逗留及工作手续的消息在网络上流传。然而，非移民局 BI 局长诺曼陈新戈 Norman Tansinko 澄清了这一消息，并强调该任务另为虚假。菲律宾新警察总监颁布新规，执勤期间严禁使用手机。菲律宾国家警察新任总监博梅尔马尔蒂 Ramo Francisco Mabio 发表了他上任后的首个命令，严厉警告警察在执勤期间禁止使用手机，特别是进行上网、观看视频等与工作无关的行为。突发，菲律宾发布海啸警报，中国台湾东部地区发生了一次强震，震级达到7.3级。作为对此的应对措施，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 FIVOX 紧急发布了海啸警报，警示该国北部及东部沿海地区面朝太平洋。非法中介承诺快速拿到驾照，被警方逮捕。近日，菲律宾陆运署 ALTO 在一次成功的诱捕行动中逮捕了2名涉嫌非法协助办理驾驶执照的中介。菲律宾移民局25名新移民官员即将上岗。菲律宾移民局 BI 即将迎来一批新的移民官员。据悉，这25名新官员将于4月1日开始在菲律宾移民学院 PR 王城区进行为期27天的密集培训。曾在菲律宾经营 DC 网站新加坡最大宗洗钱案苏某认罪。据新加坡联合早报报道，涉及30亿新元，约合1250亿披索。洗钱案的首名认罪被告苏文强于星期二被判坐牢13个月。以上就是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